她是新生代奥特曼中一位不折不扣的打女，以凡人之躯对抗外星来者。在主角朝苍路抗衡命运枷锁时，她以另一种方式完成着自己的使命。从书香门第的温柔少女，到冷峻独行的复仇行者，再到伙伴身边的可靠臂膀，最后以悲悯之心超越恩怨。鸟羽来叶用他的人生轨迹证明，人类虽然渺小，但意志足以媲美光之巨人。这一期让我们走进奥特之王的干女儿鸟羽来叶的故事，而她命运的起点也要追溯到她的出生之日。这里有必要再提一下故事背景，当时贝利亚在这地球上释放了超时空消灭炸弹，炸毁了整个宇宙，但奥王将自己与整个宇宙融为一体，修复了这个地球和宇宙。这场危机也被这个地球上的人们称为因帕克危机，而爆炸中心地正是来叶的出生地。但他母亲在妊娠时差点流产，但在他父母亲拼命的祈祷下，奥特之王感受到了这股心意，救下了当时命悬一线的来叶。因此，来叶体内的利特鲁之心也比